秋冬是孩子长高的季节，我家每周至少给孩子做一次牛肉包，牛里脊切成薄片，放盐、糖、白胡椒粉、生抽、蚝油、淀粉、姜丝，然后顺着一个方向搅拌至牛肉发黏，这一步是牛肉吃起来鲜嫩的关键。一勺油锁住鲜味，腌制半小时，锅内热油下姜蒜、洋葱爆香，铺上金针菇和胡萝卜丝，再均匀摆上牛肉，一圈生抽，适量清水，扣盖焖煮8分钟，撒上红椒葱花，香喷喷的牛肉包就做好了。